顶礼拜因为有两波锋面通过台湾哦，所以拜六礼拜雨是拢落袂停。也毋过今仔日时开始哦，水气就明显减少啊。气象署嘛表示讲，即礼拜哦天气会较稳定，会是热人的天气咯。经过拜六礼拜2天淡落落的天气，拜日时总算是较稳定啊。毋过前2天的雨量确实惊人，像新竹市区因为闪大雨积水，甚至淹过骹目。桃园龟山嘛有落树，互江圳雨拍甲东倒西歪。气象署表示，顶一波黄霜雨，雨水落上严重的所在是伫中部地区。雨势最大的区域在台中山区，那也连带着包括邻近的苗栗、南投以及彰化部分地区都有出现200毫米以上的降雨。锋面的云系虽然还在台湾上空，不过比较明显的对流已经移到了台湾的南方，恒春半岛以及兰屿附近，可能还是要注意有一些比较强的短延时的降雨出现。气象署表示，目前锋面已经对南边去啊。未来这礼拜，民众会使暂时把雨伞收起来放，因为水汽减少，气温嘛渐渐回升。气象署讲，虽然这礼拜温度会愈来愈悬，但是拜一、拜二中北部透早优势会感觉较凉冷，关键温差要10度，提醒民众爱注意。后半周在西半部地区，白天的高温都有机会来到33甚至34度这样一个比较暖热的感觉哦。天气稳定，落雨变少，气温的感受嘛亲像热人。气象署提醒，虽然天气稳定，毋过拜3到拜4中南部的山区过昼嘛是会有雷公雨，有要前往山区活动的民众爱注意山顶的天气变化。记者柯炳哲台北报道。